谢谢司仪，谢谢罗忠勇先生，谢谢玩过的李先生，今天很奇怪，我坐这样大张的椅子，要你们坐比较小的椅子，不好意思，还有没有坐下来的朋友请你们先坐下来，站着，你们站着我也很不好意思今天要讲的是，第一就是小大人系列，第二就是我的这本书。今天如果在中国的话是儿童节，应该是个国际的儿童节。然后儿童节应该是给儿童很高兴的时候。可是如果这边遇到一些儿童在座的话，我就觉得很对不起我这本书比较对不起儿童，有点抱歉。那么那等一下才告诉大家关于这个小大人系列是怎样诞生的呢？我想说，我写一系列的书就是红蜻蜓的书一开始的时候，红蜻蜓好多个系列的书都可以说是从我写开始。那么我开始会写一系列又一系列的书，但说起来故事很长，要说下去要说到我老婆那边去了那么我老婆大概是在我大概是39岁40岁的时候，39岁的时候，她说她年纪也大了，要成为高龄产妇了，问我要不要再生一个孩子，要不然她就要close shop 了，关店了。那么这个是 last order last call， 要不要生一个孩子？我既然有人 offer， 那时候就随便就生一个了，就生了我女儿。生了我女儿，这个对我这个整个写作事业跟出版事业有很大的关系就是生一个女儿才能够写一些书。像拉万 boy 他还没有生孩子，他就不知道这个原理那么我们生了这个女儿之后，我陪这个女儿的时间很多后来出来搞出版社，开始的书都是写给她看，写给她这年龄层的人看我女儿4岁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写的系列是一个幼儿的系列幼儿读书的一个系列就是从这个拍球开始。那她4、5、6岁，我就写给4、5、6岁的小朋友看这套书对我们出版社也很重要，要不是有这套书，我们出版社可能就很难生存下去当时候出书的情况不容易，我们出版社出第一套书，连印刷费都没有钱还，幸亏李子平先生很大方说可以欠钱，当然那是当时的故事。现在你们不要来求李先生说徐有斌可以这样子，我也以后要这样子出书不要还钱，那是不可以的出书那时候给他印刷出版没有还钱的。那么那个出了拍球这个系列，那时候反应还不错。等到我女儿1、2、3年级，7、8、9岁，这个是写给4、5、6岁的时候。7、8、9岁的时候，我要写另外一个系列的书，也是给小朋友们看的。这一系列的书呢，以前的封面跟这个不同。如果小朋友你们现在变成大朋友还记得的话，以前的封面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一系列的书，它跟外面的书有点不一样，就是我们用课本里面的生字来写，就是凡是读过小学1年级的学生，就读我们这一套专为1年级写的故事没有问题。2年级的学生读2年级的没有问题，3年级这样子，1、2、3年。这套书反应也很不错。可是写到4年级的时候就很头痛了，因为4年级我们也尝试过出类似的书，可是卖得不好。那卖得不好不是钱的问题，卖得不好是我觉得一个很大的问题，跟钱无关，
为什么我从幼儿园那个学生开始培养阅读？我们开始培养阅读，希望多一些人能够阅读，希望小孩子从小能够阅读，希望我们的华人更聪明，因为阅读很重要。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它可以训练小孩子的分析和判断能力。要是小孩子没有这种训练开始，以后长大就不知道怎样投票了。你没有分析判断能力，你投票一定会投错票。所以小孩子要从阅读开始，马来西亚才有希望啊，这个是一个道理啊。那么从阅读开始，到1、2、3年级书都卖得很好。如果我说在1年级那一年的书，我可以卖，比如说10万本；2年级可以卖10万本。为什么上到4年级他们就不看书了？我们的书就卖少了，别人的书也不见得多。再去观察一下。很多种类的书都不是很爱看。第一，他们已经不再看白雪公主那些书了，已经不再迷信童话了。第二，我们有很多励志的书，教他们怎样做人的，用很教条的语气告诉他们的，他们都不受教了，他们都不看这些说教的书了。所以我最后我们就决定写小说给他们看，就出了这个少年小说。我写这个少年小说一开始的时候，其实也没有抱着会卖得很好的目的。有些出版社的朋友就说我，哇，徐有斌你很有眼光，你开这一条路，你写这个东西可以有这样多读者来看。其实我不是有眼光，我写的时候我担心它卖不到3000本，因为我不知道多少人会看，真的不知道。后来当然很受欢迎，我们也因为这套书可以把书卖到中国去，而且现在在中国也卖得很好。我这10本书卖得很好，那么中国那方面他就告诉我说，我现在在中国出版的只有10本。都卖得不错。他说还不够多，今年应该再添多2本，最好我明年去有12本。所以照理我应该继续写这个少年的书，因为我继续写这个时候的书呢，那么就可以卖得更好。反正市场已经在那边，我要不要写？我写1本赚1本的钱，写1本就赚1本的钱。可是我觉得有2件事情。第一，就是我今年57岁了，我想57岁了，我应该写一些自己要写的书那么书卖不卖钱，在这个时候对我自己本身，当然对公司还是很重要，对我自己本身已经不重要了。那么然后我在想，我出了这个少年小说的系列，我们自己出版社也出了好几10部，培养了10多个作者，别的出版社也出了很多部，很多人在写所以我觉得那么就让年轻人这么多人在写，我们应该再开另外一条路出另外一个系列。可是要出什么系列呢？我在想，我们出这个少年小说，尤其我们红蜻蜓的，我们写这个小说有很多的约束，其实是不好写的。做一个作者不好写，做我们的编辑也不好做。编辑要审核很多遍，很多东西是我们的禁忌，不可以写。离家出走不可以写，悲观的结局不可以写，太黑暗的不可以写自杀不可以写，很多东西我们都认为不可以写坏人怎样做坏事的手法不可以写，因为我们怕教坏人。爱情不可以写，那爱情不可以写这个东西是一个很大的矛盾。但是我觉得，因为在中学我们不鼓励爱情，所以爱情不可以写。可是我去到中学的图书馆，中学的图书馆里面很多青春爱情小说一大把但是我们还是就是保留我们的原则，不写。